位于台东市市区中华路上的金刚禅寺，连续六年来每年招募志工烹煮腊八粥分享大众，今年更分成三个梯次扩大办理，12月24号在芝本地区，1月6号台东市区，1月7号在关山地区，总计将发送出55000多杯温暖养生又符合时宜的腊八粥。希望透过一粥暖暖的粥呢，热腾腾的粥，给这个大众，给我们的一般的居民呢，能感受到佛教对社会大众的关怀。希望在这个岁末之余呢，这个接近这个年终呢，能佛教呢能带给大众温暖幸福。1月6号台东市区这一场，四方于3天前就开始备料，每天200多位志工前往协助。6号当天，志工们从清晨3点开始忙到中午，虽然一刻不得闲，脸上却没有倦容，把暖心的美食送出去。那一刻，所有的辛苦都有了值得的回馈。台东所在综合报道。